还行吧，钻头能用，没有强不强势，比较好防。这个三枪啊，这把钻石别下，他每次炸完他投光手啊，因为他头把手都被弹开了好几次。
对面发，对面发，我发呀，应该是我发，他能拉踢呀。我发，看，这是我发，裁判赶紧发个表情，告诉我，该轮到我。坑货损友。哇，这个没有地狱龙啊！哎呀，排序不太好。挺好打的，顶上，真难受。
我靠呀！这他妈搞笑的吧！我靠！我靠电法！哎呀，我找他看不到这玩意吗？操呀，他妈本来要赢了，没有补这个滚木，帮我证明一下，这个渔夫刚刚看的是右边，这他妈肯定啊，他看的右边没有勾。这玩意有机会赢的。这不傻逼吧，我操。他娘的有病啊。这他没有勾羊。你看他勾子往哪边看了，我操。我操，这他妈的。就算他被猪给挤过去一点还是能勾到啊。就能勾到，我就不用补滚木了，就肯定是勾过来再说。看他有没有带近海。啊，没带近海。勾的电法，电法死了，哪有电法啊，大哥啊，没有电法呀。他电法早就死掉了呀。电法死了之后还往远看了。再看看啊，再看看。我让你死个明白。我还没废啊。我操，好像哎，这不知道到底勾的是不是电法，有可能啊，只能说有可能。因为我下出来的时候，我的渔夫还没有开始甩钩呢。现在是不会锁定单位的，因为它有个时间，有个时间。等钟转完之后，啊，可能是勾的电法，可能是锁定的电法，然后女巫婆婆再往前走，我的渔夫下同路可能都能守住，下同路更好守。